枕边人总是打呼，让你睡不着吗？今天要来揭秘，其实这跟那方面表现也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。大家好，我是澄清汉医堂的邵宇豪医师。很多人以为打呼只是因为疲劳，或是说姿势不良，但其实肥胖也是主要的原因之一哦。肥胖会导致我们的脂肪堆积在颈部或是咽喉，这时候会导致呼吸道变得更加狭窄。此时若是呼吸的时候经过狭窄的气流管道，就会容易发出呼噜的声音哦。为什么打呼会影响到勃起功能呢？其实是因为打呼的时候，如果严重到变成睡眠呼吸中止的话，会在睡眠的时候呈现一个反复缺氧的状态，进一步也会影响到我们内分泌的功能哦。其中，我们的睾固酮就是影响男性性欲以及勃起功能的重要荷尔蒙，所以才会说肥胖的人比较容易有性功能方面的隐忧哦。不想再影响到你的睡眠品质，甚至影响到你和枕边人的关系吗？那就赶快来高雄汉医堂找我吧。